备注哦，我们这个范例题，第一个就是我希望把它切割下来，一个一个把它放下来。那我需要写一些东西，所以哈，写一些东西一样记得开发人员。好，然后就是点击这个 Visual Basic，当然已经开启开发人员就不用哈。那里面的话，理论上哈，你开起来的话，如果你有开很多个档案，就会自动跳出来。我先把这个关掉，里面这个叉叉关掉。好，那我应该是有一个是完成的，这个把它先，主要这一个，你们应该只有一个啦，哈。如果你可以看一下，它这个上面的 VBA 的 project 一定是对应到这个档案的名称，好，所以你不要找错位置，哈。有些同学常常会发生错误，就是因为开了很多档，这边很多个 VBA project，一个档案对应到一个 VBA project，好，那你只要对应对的没错，好，就没有问题了。那你不要说有些同学开了很多档，结果明明你是要针对这个档案去做一点自动化处理，结果哈反而把你的模组插入到别的档案去了，结果他一执行，或者是说他做完之后哈关掉之后发现哎奇怪怎么都不见了，就是因为你跑错档案了哈，所以这个是常常犯的错误。那所以你要看对一下这个档的档案名称跟这个档哦 match 了。按右键，第一步都一样。模组，你先确定一下这边是不是有一个模组，有模组这边就会出现了，啊，没有模组就不能了。OK，啊，如果你现在是把它关闭，你要再开就把它点两下就可以了。好啊，你不要说一直像有些同学已经插入模组了，他以为没有，哦，就像这样，就再加一个，啊，然后又不小心关掉，哎，又再加一个，其实哦，不需要那么多啦。那有的，因为这边有一二三，对不对？他不知道，有的时候是这样，他把它遮起来了，他不知道有三个，就打开，哎，怎么都白的？不是刚刚有写过哈？原来其实只要一个就好了。那怎么办呢？你把它按右键移除掉，for，哈，只要一个就好了，否则的话你将来哈会找不到你程式写在哪里。利用这样的方式来管理，哈，就可以很简单的完成。啊，其实它里面就是一个文字档。也就是说，你将来哈，如果你要备份的话啦，我是把它备份到云端嘛，啊，以后你云端上复制贴上去，你就可以 work 了，再加上一个按钮就完成了哈。所以这边的话呢，第一步完成了，除非说你将来会有很多写了很多的副程式，你才需要很多个模组了哈。好，那我们把那个刚刚的东西哈，云端上面这两段程式，先把它 Ctrl C，好，然后呢，把它贴到我们这边 Ctrl V。好，就完成了我们要的这个程式了哈。不过里面我们来看一下，到底我写了什么东西。第一步的话呢，就是说哈，我要把刚刚的动作实做出来。所以一般我是这样的，我的逻辑是一，先移动到旁边，看一下我的需求。那我这边就插入一个程序，程序的名称叫做，也许叫复选题切割好了哈。比如说里面的资料要切割在同一栏。那我就给它一个名字，按确定，确定之后呢，那就会产生一个 sub，啊，中间这个是没有的，好，中间是没有的。那如果说我要重新再来撰写，就是从这边开头，啊，里面的思考流程就我刚刚讲的，所以我们一起来看，因为时间的关系哦，我们就直接来看，因为很多东西其实呢都跟刚刚有点类似哈。首先第一个，这个。J 等于二指的，就是说我将来分割之后的位置是在第几列啊？第几列？那一般当然呢，我们也可以做一个什么注解啦。一般是你可以单引号一打一些东西啊，这什么东西呢？这个 J 指的就是说你分割之后的列数，OK。然后呢，按个 Enter。第二呢，这个要做什么？For i 等于第二列，啊。到哪一列呢？到 D1 的最下面一列。可是哈，你会想说，哎，老师，你好像多了一个东西哦。这是什么呢？哎，刚刚只有那个 range 指的是哪一个储存格吧？哈，那前面呢，为什么会多一个 sheets？这个 sheets 道理很简单啊，这个 sheets 指的就是哪一个工作表。那各位可以看到，尤其是你将来处理一定会有很多个工作表。那你要告诉他第几个，所以第一个嘛，那我可以怎么样
序齿，记得加 S 哈，它的那个叙述这个物件名称都是专有的名，你不能有很多东西打一打，我忘了加 S。刮胡后面呢，一的话指的是第一个，啊，这个指的是第二个，一、二，这个是一种叙述啦，或者第二种叙述就是说呢，你也可以把一改成两个双引号，然后呢 ，VBA 入门班，类似像这样子。好 ，OK， 就是说呢，你也可以给名称，也可以给数字，啊，因为这边比较简单，因为一个两个嘛，啊，那就干脆用数字好了，比较好表达哈。那接下来的话就是说，我要把什么呢？把这个储存格里面的资料切割。所以哈，在 VBA 里面有一个函数叫做 split。那其实你 split 怎么来的？其实你可以打一个 VBA 点，点之后它也会出现啊，也就是在 VBA 里面。你打一个 VBA 点哦，它会出现 VBA 里面所有可以用的函数。那其中的话呢，有一个就是 split， 这个 split 哈，顾名思义嘛，就是帮我切割，好，帮我切割啊。但你不打 VBA 也没关系了，就这样子。好，那至于里面到底怎么使用哈，教过一个方法了。以后我觉得它的友善的地方就是按 F1， 你在这个 split 如果你不会用的话，你可以按一个 F1。F1 就是 call help， 也就是说哈，以后呢，如果你想要查资料的话，比如说呢，你想要知道说，哎，这个函数怎么去使用，它有相关的说明都在这里，那这个非常非常有帮助啊，因为我有的时候有些函数呢，我即便不会用啊，不过呢，我稍微看一下啊，我就知道怎么去使用了啊。其实这些东西都有固定的模式。其实你慢慢熟悉之后哦，大概都会有一个答案啊。实在是不知道不 OK 的话，我有时候可以看一个范例啦。这个范例里面呢，他有的时候会给你一些范例，不过这好像没给范例哦。那你可以稍微看一下范例，你大概就知道怎么做的。他这边有个语法嘛 ，split， 然后有参数一、参数二、参数三、参数四。那不过特别注意哈，这边有个中括弧的哈。中括弧的意思就是说，那个参数哈是可由可无的，不是必要条件。那没有中括弧的就是必要的。那也就是说你要切割什么，那你会发现哦，切割这个什么 is impression 哦，就是必要的。也就是说它这里面呢包含什么啊，你要告诉他说什么，你的资料跟你的那个是用逗点呢还是用什么东西的，反正这边有相关的那个比对啊，各位可以参考哦。那我就把我的第一个工作表里面的 sales 第一栏里面啊，实际上指的就是这个了哈，指的就是我们现在这个储存格里面，然后把它的逗点帮我分割出来。那你分割之后的话哈，它会把分割的结果放在前面这个 ARR， 这个也是我们自己取的变数，它就是一个阵列，也就是如果你放一个资料，它就放一个；如果你有像这边有四个，它就放四个资料。那它的有点像是这样，就是有点像你放一个，它就是一个这样的隔间一个啊。如果你有四个，它自动会帮你隔间；如果五个，它就自动隔五个。好，还蛮厉害的。这个变数哈，会自动去调整你的阵列大小，所以你不需要去宣告说你需要放几个资料。好 ，OK， 所以这个还蛮好用的啊。这个就是叫阵列，阵列的观念哈，在那个程式设计里面其实扮演很重要的角色。尤其在大数据处理非固定的长度，这个也还蛮有帮助的。因为我们刚刚讲的大数据其实就是有些资料、哦、它有不固定的这种特性，那你不固定的特性你不可能说把它丢到资料库啊。有些资料库你要先预设先定义好，如果你没定义好哇挂掉了，定义太少太多都不 OK， 那这个时候怎么办？用 VBA、哦、VBA 有个特性可以不用做任何的宣告，因为它会自动指定。这个特性导致完全可以 match 大数据，对不对？因为大数据就是有个特性，它的资料是 不特定的。OK， 刚好可以 match 了哈、哦。那这部分的话，我想哈、哦，如果有兴趣的同学还是可以去了解什么叫阵列，或者你 Google 一下啦，阵列它会告诉你啦。反正一些理论啊，不过简单讲起来，就是可以把那个变数做切割，放多个资料的一个记忆体空间就叫阵列、哦、好，那我们已经把它丢过来，对不对？接下来要做什么呢？
再把这一个阵列里面的资料，把它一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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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抓出来，放在哪里呢？放在这个变数里面。我取一个变数名称叫 sale， 就是取过来放到这里面的。它会先取一个，然后放在 G 的哪一列呢？哎，这一列，有没有这一列？然后呢，放进去之后呢，这一再帮我怎么样加一，就是往下放，有没有？然后往下，往下，往下，往下。那底下这个叙述你可以先略过啊。这个叙述就是，如果你希望让程式跑慢一点，因为有的时候哈，其实现在电脑都跑太快了，啪一下子，哎，我要看到细节，没办法，很抱歉。这一行的叙述说，如果你希望让 Excel 跑慢一点，跑慢多少呢？跑一次暂停 0.1 秒，你就可以加这一行就好了。那你想说，老师，那我要一秒怎么办？把这个数字改成一就好了。好，应该会吧。这一行非常简单，而且很好用哦。就是说，加一个 application， 那这个 application 这个物件哦，就有点像是里面的老大。Excel 里面的老大是谁？就是 Excel 本身啊。所以 application 物件哦，是所有物件里面的老大。好，那它底下可能还有个，如果以那个叙述来看的话，它是最大的啦。啊，再来就是那个整个工作簿，就 workbooks， 再来就是工作表，再来就是 range， 再来就是 sales。所以啊，如果你有那个观念的话呢，反正一层一层的，哦啊，这个家里谁当家，谁最大，就 application 嘛。啊，它的里面有个方法叫做 wait， 哦，然后呢，它喊一下 wait， 它就停下来，大家都停了，大家都一定要听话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是老大嘛，老大说话就一定要停多久呢？停 second， 利用 second 去取得现在的时间，那是现在的时间，再把它加 0.1 秒。所以在执行这一行的时候呢，会稍微等一下，哦，所以会有刚刚那个有没有图表？为什么会有那个慢慢慢慢的效果？就是加了这一行。那，啊，如果你不加这一行，它啪一下子图表就做好了，好，哦，我们没有办法有那种动画的效果，所以我这是故意加的。好，哦，这个不过这一行哈，哦，是可有可无了哈，哦。啊，当然如果你不执行的话，你可以在这边把它加个单引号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啊。不过一样哦，我们这边设个中断点，停执行一下。这个中断点哈，哦，可以这样加。什么叫中断点哈，哦？就是说你写好程式了，但是你又没有把握。那，啊，我怎么知道我一次就可以写到位？没那么厉害的啦哈，哦，一定是写了啊没有把握，没关系，执行看看，它会停在这里。好，哦，啊，停在这里之后的话，它还没切割哦。这里面的话呢，它会切割过来。这里面的话切割，我所以按 F8。好，哦，这边有个关键，就是在侦错里面有一个什么 F8 逐行，它会换下一行。那里面的资料呢就会跳出来了。好，哦，哎，这个 AR， 那如果说你想 AR， 应该只有一个啦，就是函数进阶它放进来， 对， 对，然后它就里面抓，先把资料丢给它。然后它里面的资料怎么样？哎，有没有一个嘛？就丢给这一个丢过去了，所以资料就这样丢过来了。然后加一就是换下一列，因为追是从第二嘛，哈，啊，加了一之后它变三，就会往下。然后 next 啊，因为只有一个，所以再换下一笔记录切割。那因为就换这一笔了，换它对不对哈？啊，它有四个，所以呢，这个 array 这里面哈，里面会有四个东西。那如果说你想要看细节的话，有个方法，选它。按右键，这边在 VBA 里面，我觉得还蛮好用的一个功能叫新增监看室，这什么意思？因为有阵列啊，那它在记忆体里面我看不到啊，那怎么办？用这个工具，它可以帮你怎么样？按确定，它可以有一个这个眼镜有没有？加号打开来，有没有看到？它会自动怎么样？帮你把现在切割完放过来的东西。在记忆体让你可以看到，所以你会发现哦，第一个、第二个、第三个有没有？那利用这样的方式，你就比较可以理解了，因为这有点有时候有点抽象哈，很多人不喜欢学，或者甚至哈有点障碍，大部分都是看不到里面到底是什么啊。不过 VBA 我觉得它这个友善度其实还蛮高的，跟其他的工具比起来的话，好，那一样我先把第一个，它这边 ARR0 对不对？先丢到这个，所以现在里面是空的。那你执行这一行的时候，它就会把那个第一个函数进阶应用丢给这个 sales 这个变数，
然后他再把它丢过来，因为锥现在等于3的嘛，所以他会跑到下面一列，有没有？然后加一就换再下一列，再来就换怎么了？VBA 入门哈，那以此类推，理论上看起来好像程式都没错了。那没错之后哈，其实也不用中断了，因为其实一般会中断，大部分都是我不确定我写的程式是不是有错误，那我就先看一下细节，确定没问题之后有没有？那你就让它怎么样全部跑啊？记得把那个中断的地方怎么样拿掉，然后呢让它全部一次跑完，全部跑完了。全部切割完毕了，所以有的时候你当你在想到一件事情，就是你需要一直土法炼钢的时候，你就干脆怎么样想想看，有没有什么方式？这样子的话，我觉得有时候会比你土法炼钢来的快。而且如果你这件事情要一直做，经常要做这件事情的时候，倒不如用这种方式来做了。那做完之后呢？当然第一阶段完成切割了。可是切割完之后呢，我要怎么样统计它的笔数？那其实就跟刚刚很像，我可以把这个范围怎么样定义一个名称，定义叫复选题分割好了。那我建议各位游标先放在上面 ，Ctrl Shift 向下，就是连那个栏位名称都选到，把它全选。全选之后的话，记得这边要选到，利用那个。公式里面的从选取范围建立顶端列，它会把顶端列当成一个名称，自动帮你定义好，跟刚刚不太一样。刚刚是怎么样没有选到上面，给它一个名称。不过我觉得这个方法按确定之后已经有了 OK 啊，把它盖过去啊。那这个方式的话，我觉得它的优点就是说它可以让你少打五个字啊，不然你用刚刚那个方法也可以啦。OK， 差别就在这里。那我们接下来就可以去统计什么？它的笔数怎么统计呢？一样，插入函数，用刚刚的全刚刚使用过的嘛，Conif。Conif 什么呢 ？Range 告诉他我要在 F3， 在这个里面帮我找什么呢？找如果有这个东西存在的话，那帮我算一下它有几个？16个，有没有？然后如果你把它向下填满。全部算完了 ，OK， 应该懂那个意思吧？跟刚刚是差不多的逻辑啦，那很快的，图表因为这个图表我已经预先做好了，你可以用，当然你可以把它 delete 掉了，重新再插入个图表，结果也是一样的，OK， 那最后当然你也可以再把它做成两个按钮，你可以把它清掉，然后呢，它就会有自动化的这个感觉出来了。我想这部分呢，各位可以试试看好了，这个重点这个地方这个原来是没有的 ，Ctrl Shift 向下，那程式部分的话在云端上请各位试试看好了，画面先还给各位。